哎，兄弟们，你们看，我发现了什么？好像是个三叶壳耶，可以做成烟卡吗？兄弟们，来捡过来。哎，没有盖子了，兄弟们，气死我了，气死我了，气死我了呀！居然没有盖子的。哎，算了，我们去前面看看吧。哇，兄弟们，果然是好人有好报啊！我的好人卡生效了，你们看，这个是大中华呀，兄弟们，而且盖子还在，这不是爽歪歪吗？来吧，做成烟卡。完了，兄弟们，今天出门忘了带剪刀了呀，看来只能暴力做烟卡了。我现在有100张烟卡了，你们有几张呢？肯定没有我多吧？来，把这个给撕掉，马上做成小烟卡，一折两折，好多放进去，折个三角形，这边也是三角形，好了，完美，我们这边卡进去就 OK 了，一个中华烟卡，然后把垃圾给收拾干净。又是个烟盒子，现在烟卡还这么流行吗？你们看盖子又没有了，哎呀不行呀，又是没盖子的，继续寻找吧。哎，你们看这个是不是居然在草丛上面，来捡过来，还可以，盖子还在，那就来吧，做成卡片。来吧，加上这两张我就是102张了，变成烟卡大王了。把这多的撕掉，可以折了，一折两折，我现在是烟卡大王，我有102张了，你们肯定没有我多吧？又是2张，这个是利群。哎，兄弟们，我在家门口发现了什么东西啊？好像是2包奥特曼卡片。哇塞，居然是最新的炫神皇第8代，我自己都没有买过呀。你们看，一个赛罗，一个贝利亚，2张 AOI 的拼图卡，那我们拿回家拆掉吧。走。OK， 到家了。那首先感谢这位粉丝给我送的卡片，来开拆吧。展开来，首先是张 AOI 卡赛罗奥特曼。哇塞，这张好闪啊！你们看，闪不闪？下面是卡包了，卡包卡包，来吧，是什么好卡？哎哎哎，一张 HR 皮卡利奥特曼。然后是，哇，是赛罗奥特曼耶，无限形态的 AOG 啊！哇塞，这个光线太厉害了，牛啊！看看第二包，来来来，第二包第二包是什么？一张鱼啊，捷德钢缆形态。然后什么？哎，是艾克斯啊，终极赛罗装甲。哎，不对，这是 SR。那么这一包里面就只有一张鱼啊卡呀，果然好卡在最后一包呀。最后一包，来来来，又是张鱼啊，看一下3种形态。然后，哎，怎么回事？又是没有好卡？哎呀，看这一盒吧，来吧，看看这一盒，这个是张贝利亚奥特曼，这是一对 AOI 拼图卡。好了，看卡包了，卡包卡包，来来，是一张 HR 梦比优斯奥特曼，这边是 AOG 啊，赛罗无限形态，这两张是一对啊，你们看，一张金的，一张银的，漂亮。继续下一包，哦哦哦，又是奥特曼，哇！赛罗无限形态，兄弟们，666啊！虽然没有好卡，但是这张是赛罗无限形态呀。赛罗的卡都是很稀有的。来吧来吧，一张鱼啊，哦不，原生形态，然后没有了。果然这个修仔包里面最稀有的还是2张 AOR 卡了，一对拼图卡。